这个视频时长大概10分钟，我就4万多粉丝啊，我整的是40万的活儿。你们一天天在抖音上刷那些没用的玩意儿，能看好几个小时。你抽10分钟把这个视频看完，教人赚钱，天打雷劈。今天这个标题简单粗暴，够狠吧？那些在网上教人赚钱的人呢，天打雷劈。我很早就想说这个事儿了，一直没说，因为它跟我的主题不太相关。这2天我就发现啊，就是普通 CP 类的诈骗，也就骗你个18000的。被骗者呢也能承受，但是有些主播呀，一天发8个视频，让你全仓干满，天天求着你，让你赶紧赚钱。你回过头想想啊，这不就是骗子行为吗？那些被骗被套的人呐，真是活该。来，那些小活该们啊，你们先接受几个残酷的现实。这个世界上啊，相对轻松就能赚钱的事儿，门槛都不低。要么你有资金，要么你有资源。我给你们举个例子啊，现在全国都在进行那些老旧小区改造，就是老旧社区换保温层、改下水，这个活肯定挣钱吧？这个钱你想挣，公开招标门槛千万资金起步，而且你还需要有特殊的资源关系，这个钱你就赚不到。还有马路中间那个隔离栅栏，有一次我开公司车啊，不小心就给那个马路上的隔离带撞坏了，没有商业险，只有交强险，我以为赔个几百块钱就够了。我操，你知道这玩意儿多少钱一节？安装这个玩意儿啊，那老赚钱了。这个钱一般人他能赚到吗？还有前几年那个温州炒房团挣钱吧？那都是温州人自己七大姑八大姨。民营医疗赚钱吧？都是莆田人在搞。就连搞诈骗，搞诈骗这个钱人家都不带你赚，人家那有电诈之乡。那这个世界上有没有那种不需要很多投资，又不需要资源，上来就能赚钱的项目？可能会有，但是凭什么会轮到你？有好多宝妈啊，生完孩子休产假的时候被骗，很多都是因为刷单被骗，他们就误以为这个干好了，一天能赚个400-500块钱。你想啥呢？可能说一天400-500块钱，你觉得不算多呀？你按30天算，那可是一个月1万5的收入啊！全国人民月薪过万的，也就只有4%的人。你咋就那么优秀呢？这种好事就凭啥轮到你呀？人家凭什么就是把这种好事给你一个素不相识、要钱没钱、要资源没资源的一个普通人？那人家为什么不留给自己人？为什么不内部消化？就算他家里人都死绝了，有这种好事他给邻居，他也不会给到你。这个世界上啊，门槛不高还能赚钱的事儿，都被那些先进场的人给垄断了。先进场先吃肉。我再举个例子啊，餐饮行业门槛不高，吃点苦也能赚钱。于是啊，就有人把主意打在了这个门槛不高的餐饮上。咱们国家有个骗子大省，有一帮专门搞餐饮加盟的老板呢，弄出来个叫什么餐饮联盟，专门割这帮普通人。他们这些人呢，很多都是第一波干餐饮的老板，吃够了前面10-20年这个餐饮行业带来的红利。现在这帮人在玩啥？炒概念，搞加盟。这些人每天在一起就是琢磨各种餐饮连锁加盟的各种局。最开始炒起来的就是什么各种小火锅，后来又开始炒什么小龙虾、纸包鱼，再后来黄焖鸡米饭、螺蛳粉、什么奶茶、水果这些加盟等等，开上那么1-2家店，店里面找一些托儿，再找当地几个网红拍短视频。那接下来啊，就可以开始骗普通人了，说你来实地考察吧，你看看我们店多火，这个多赚钱，你快点来加盟吧。特别是这2年的餐饮市场啊，左一个新品牌右一个新品牌，拉来的都是一群等待加盟的韭菜。坐庄的始终都是那么几个人，我今年见到的太多了。我身边也有朋友啊，就连做饭都不会的人就去搞餐饮。今年搞加盟的特别多，有卖充气娃娃的厂家让你加盟成人体验馆，有卖台球桌的厂家让你开台球厅。小韭菜们啊，你们再接受一个残酷的现实，这个世界上啊，门槛不高也能赚钱，还不存在垄断的事儿啊，都在玩信息不对称。我说好听点啊，叫信息不对称；说难听点就是骗。7-8年前，这种骗术特别流行，炒外汇、炒现货白银。说是炒外汇啊，都已经算抬举那些骗子了。准确的说呀，这些骗子玩的就是资金盘。不知道在哪搞来那么一个所谓来自香港或者台湾的大哥，做那么个假的交易平台，在这个假的交易平台上给你搞出一堆交易数据，忽悠你进场。那韭菜一看，哎呀，今天又涨了，赶紧加仓，又能赚钱了。有些人啊，明明知道这个就是资金盘，依然选择进场。为什么？他可能觉得自己牛逼，哎，他误以为他拿捏了那个信息不对称，觉得自己是先进来的，可以跟着庄家一块收割后进来那些韭菜，总是觉得自己啊可以在崩盘前全身而退，那觉得我比后来的韭菜跑得快就行了。庄家连一根韭菜都不会放过。我再告诉你们一个残酷的现实啊，这个世界上门槛不高
还不存在垄断，也没有信息不对称的那种纯骗，还能赚钱的事儿，就只剩下一个了，就是教人赚钱。有些人啊，干啥啥不行，吃啥啥不剩，最后呢，就靠教人赚钱，赚得盆满钵满。之前公众号是教人赚钱的重灾区，现在是抖音。教人赚钱的初级阶段就是知识付费，一张口就给你讲赚钱的底层逻辑，又一张口就给你讲价值投资，再一张口就是让你拓宽自己的认知。这类骗子呀，嘴里面经常说两句话，第一句就是人永远也赚不到认知以外的钱。你说他是放屁吧？但这句话呢，他还正确。这句正确的屁话有啥意义呢？就是给你暗示，暗示你赚不到认知以外的钱。所以你要付费听我的课程，你听了我的课程，你就有了认知，你就能赚到认知以外的钱了。纯粹的就是想骗你听课。骗子经常说的第二句话就是告诉你要坚持价值投资。这2年价值投资就是玩股票那些人最好的托词。抖音上有一堆教人炒股的大神，张口闭口就是什么价值投资，每天给你推荐好几只股票。那但凡有一天其中有一只股票涨了，把当初的截图往出一晒，你看我多牛逼，我就是中国的巴菲特。至于那些没涨的，他不说，谁也不记得。那就算是点背他推荐的股票全赔了，怎么办？他就会告诉你，这叫价值投资，赚了就是价值投资，赔了那人家会说你你没耐性拿不住，要么就说你你还是认知不够。这些话术都给你往一个点上引导，就说你学的还不够，你还得继续听课。我这还有一个1999的高级会员认知升级包。讲到这里回到我这个标题，教人赚钱天打雷劈，因为教不了也没有个屁用。我前面说那些有些明眼人可能都听明白了，赚钱这件事儿，要么吃门槛，要么吃先机，要么你会骗，而且心得狠，就连身边的人都要骗。你一个普通人和别人比起来，没有什么特别之处你就天天指望刷个抖音就能一夜暴富，就能一步登天，你怕是疯了吧你别高估自己的能力，也别低估赚钱的难度。我这条视频你也看了8、9分钟了，能给你带来的只有2样东西。第一，帮你拆穿那些割韭菜的那些套路。对于普通人来说你不被割韭菜，不跳坑，你就已经赢了大部分人了。第二，我要告诉你赚钱就是不容易，别总想着一夜暴富。你只有认清了这个残酷的现实你就不会做白日梦，你就会放弃一些不切实际的想法。贪欲下线了，你的智商也就上线了。普通人能够做到以上2点就足够了，能做到不踩坑，不被收割，就已经赢了大部分人了。